哦，那我们有一套合适平价、操作又相容性又高、平价的一套软体来帮助公司降低的建制软体的建制成本，何乐不为呢？对不对？也是多了一个新的一个选择。大家好，欢迎来到 TCMIC。那我们今天在台南机械展，我们在雅思科技，我们请苏副理帮我们介绍雅思科技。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雅思科技的摊位。我是量测仪器事业部的瑞克。那今天呢，很高兴来参加台南机械展。那这一次雅思科技呢，总共展出了2道主轴产品。一个是2D 的工程绘图软体 ACTK 的，那另外一个呢是新能源电信的检测仪器设备。我们的 Hoptech 的仪表，那这部分呢，因为近期呢，由于再生能源还有一些电动车的议题比较受到关注。那在这些议题里面呢，2大的核心产品就是我们的电池跟马达，比较受到一个瞩目。那我们 Hoptech 呢，雅思科技这边也提供了一些量测仪表来协助客人解决这部分的一个问题。苏副理，您有提到我们这次有展出大电流跟抗强干扰的测试仪器，可以简单帮我们介绍一下吗 ？OK， 那我们这次展出的部分呢，我们针对的可能就像电池方面，还有储能系统的一些量测仪表。那在这一次呢，我们像是我们的 HP3563 Dash24，这台是一个多路型的电池内主计，电池内主计，主要可以用来说我们量测我们电池电芯的部分，还有像是模组的一个电压及内阻的一个测试，筛选说电池本身的一个健康程度，以及分类的动作，来加强说我们后续组成它一些储能系统或者是一些3C 电池产品的时候，能提供更好的一个良率，提供更好的良率。那再来的部分呢，就是我们的 HP3568A， 它这一台是一个电池的综合测试。电池综合测试主要就是说，我们可以针对电池的一个模组，模组的一个部分可以进行它的充电功能，然后像是交直流内阻、短路的一个测试模拟，检查目前模组产出之后的一个品检，QC 的一个检测的方式，所以它可以搭配原厂的一个软体，达到一个整合系统的一个测量的一个需求。这是我们的电池综合测试仪的部分。您刚刚有介绍到很多这些产品的特色，通常在哪些产业会比较需要这些产品？刚刚你有提到储能啊，有提到电池啊，还有哪些产业是它特别需要这些产品？其实呢，我们现在除了我们刚刚讲到这些储能系统的部分，那像是一些我们3C，像一些可能 Garmin 的手表啦，这种或者是3C 的电子产品，只要用到电池类型的。我们在进料检测的时候，其实都会检查它电池的好坏程度，因为毕竟我们要把它装到我们的产品上面，我们不希望因为电池的关系导致这个产品出货给客人的时候导致一些问题发生，所以我们这些客户或者公司的部分都会做这部分的电池 QC 的一个进料检查，所以在这一块也会有用得到。那另外一部分的话，我刚刚提到储能系统，那储能系统它只是一个规划的一个内容，它细部的部分呢，可能包含了各类型的电池，像是铅酸电池，那再来如果像是一个锂电池的部分，都可以使用到这些电池检测仪器设备来帮助他们进行分选或筛选。那另外一个部分呢，就像我们图表里面提到的，包含载具电池，这个载具电池呢，指的是像是一个对高机产业，它可以量测到对高机里面电池的部分的健康程度。因为有时候蛮多客人会回馈说，遇到说，我今天已经把它充饱电了，可是怎么那么快就没电？那我们可以用这样仪器设备来协助它解决这样一个问题。朱副理，那除了硬体设备以外，雅思科技还有什么样的软体可以提供给我们吗？可以帮我们简单介绍吗 ？OK， 好。那这边我们简单介绍一下我们雅思科技的2D 绘图软体 ACTK 的部分。那 ACTK 的呢，它是一个印度导入的一个工程绘图软体。那它的特色呢，是因为近期呢，主流的绘图软体它已经慢慢导向一个租赁的一个模式。那我们雅思科技呢这边提供的 ACTK 的这套软体呢，可以大幅的协助公司这边降低他们软体的建制成本。然后同时呢，又可以增加一些它的相容性也不会受到影响所以软体的绘图的相容性也相对比较稳定。
二来，第二个，大家有可能更换软体的部分，会担心说会不会有一个重新学习难以上手，也不会。哦，所以在 ACTK 的学习曲线相对是比较快的，让使用者可以轻易的这个上手入手。哦，这是我们这一套软体的主要的一个优点特色之一。您刚刚有提到相容性，那比如说我原本使用的是 AutoCAD， 我今天要切到 ACTCAD， 这中间会有什么样的过程？我旧的档案可以直接拿来这边使用吗 ？OK， 其实，在 AutoCAD 的使用上面呢，我们一般来看哦，都通常会有储存成 DWG 档的部分。我们只要把 DWG 档的部分，我们就可以直接做相容的一个设定就可以了。哦，所以你也不会有其他转档的一个问题存在。哦，这是我们软体里面最大的一个特色之一。哦，那其他的部分呢，我们包含是说它也有中文的一个界面。哦，那指令的部分呢，也是跟 AutoCAD 的部分也是相对的是差不多的一样的。哦。所以我们除了这样之外，我们还提供了3个版本：标准版、专业版，还有专业极简版这3个版本。我还有一个问题就是，假如我今天要直接把它转成加工程序，这个中间有没有什么样我们需要注意的，或者是它的特色是什么？其实也不用担心，我们只要把它当做跟平常在使用的 AutoCAD 的绘图软体是一样的方式进行就好了。其实，所以我们不用担心说我们换了一套软体，我们的一个操作方式会有很大的改变。哦，其实是不会影响的。哦，那我们主要的特色是，你可以把它当做说，今天我们的主要绘图软体的部分，哦，临时因为今天 AutoCAD 我刚刚提到的，每年的维护成本会逐年在增加。哦，那我们有一套合适、平价、操作又相容性又高、平价的一套软体来帮助公司降低的建制软体的建制成本，何乐不为呢？对不对？也是多了一个新的一个选择。最后，如果观众朋友想要来到现场了解到雅思科技，那未来我们还有什么样的展会展出吗？近期的部分的话，因为也考量到疫情的关系啦，哈，那目前的话，我还是会建议大家可以到我们的雅思科技的官网，或者关注我们的脸书，哦，这边我们都会随时更新一些展览讯息啦、产品的最新资讯。